灵活死胖子，矮壮篮板怪，勾手老大爷，高瘦远投王，在中国野球场上的四大怪，如今也走上了国际舞台。随着文班亚马在季前赛火出圈，高瘦远投王在如今的小球时代确实受欢迎程度高出许多，但曾经譬如巴克利、兰多夫这样的灵活死胖子兼具篮板怪兽也依旧有市场，并且受欢迎程度也一点不低。狂虐今年榜眼，面对雄鹿内线黑白双煞一点不怵，还让 MVP 字母哥直摇头的人，就是我们今天的主人公小胖洛夫顿。体测身高1米99，体重250斤，柔和的终结手感，背身、中投、勾手、传球样样在行，这样的选手在如今的 NBA 能吃得开不？答案是在今夏的选秀中他落选了，然后他就带着一股不服气走上了落选秀逆袭的道路。先是在一场热身赛中面对榜眼霍姆格伦，上场24分钟砍下19分6篮板3助攻，在进攻端统治了切特，也统治了球迷。夏季联赛里他是降维打击对手的存在，国家青年队中他同样是超级大腿的存在，但试训的火箭湖人都没有看上他。和灰熊签下一份双向合同后，小胖准备开始在更高的舞台证明自己。面对总冠军级别的雄鹿，内线坐拥小洛和伊巴卡两位老油条，20岁的洛夫顿在他们头上收获了17分4篮板3助攻1盖帽的数据，仅仅8次的出手也展现了自己篮下优秀的终结能力。随着1+1的打成，场下观战的字母哥也连连摇头。随着今年榜眼切特，还有近日爆火的明年选秀状元文班如此高的关注度，洛夫顿这个古典型矮胖禁区怪兽的风头被盖过许多。但正在慢慢崛起的小胖势必会像前辈那样，在这个常人风潮中走出属于自己的一份天地，你觉得呢？